到车上去等我。好。怎么了？你以为一个没有电的窃听器能骗得了我？啊？来说说你知道的。你杀了我。陆涛，你知道以前我做什么的吗？我是卖鱼的，我这个人对斤两特别敏感。我来猜一下啊，今天我这辆车至少得多了150斤重吧，对不对？车上的。